们致辞勉励。好，我们的吕玉玲吕立伟以及我们村议会长，好，各位家长，各位同学，各位老师，各位来宾，各位嘉宾，大家早安，大家好。校长早。好，今天各位非常有精神，经历过我们在这个礼拜开始，我们就有一个护蛋活动。护蛋活动最主要的目的，我们也是要让各位同学来体会妈妈怀胎十月可能只是那么一点点短短的一点的一个历程，让大家体会。我记得有同学跟我讲，校长，我护蛋的时候，我睡觉的时候要不要放在身上？那放在身上的时候，我可不可以翻身？这些都是要透过你们啊，各位同学，你们再去思考，也可以跟妈妈来讨论一下，了解在怀胎十月的时候，其实到比较后面的时候，你们在妈妈肚子里面比较大，妈妈其实在睡觉的时候都没有办法翻身。我想这是我们在亲子教育日系列活动里面，我们在进行有生命教育的意义，有亲子的意义。那在昨天哦，其实我们同学们也参与了一场我们学校里面的一个祈福植树祈福的一个活动。我相信今天我们有更多的活动让各位来闯关，也预祝各位同学今天闯关成功，谢谢大家。谢谢徐延镇校长的致辞勉励。嘉宾介绍。好，我们首先来介绍哈，我们吕玉玲吕立伟。立伟好。好，我们当然我们也一定要介绍我们家长会会长，我们张春英张会长。张会长好。好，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是我们苏翠玲苏玉座办公室主任，好，我们张小凡主任。我们接下来是不是也，我们先来邀请致辞啊？因为我们今天时间也非常有限。好，我知道所有的我们的我们的立委以及议员其实都是为民喉舌哈，也要赶到各个地方去。那今天我们非常欢迎他来到学校参与我们的亲子教育日的活动。我们是不是先欢迎我们吕玉玲吕立委来先上台为我们致辞？好，我们掌声欢迎我们的吕立委。谢谢，徐校长、张会长，苏研的主任秘书小凡，各位老师、主任，还有各位亲爱的小朋友、各位家长，大家早安，大家好。今天是三峰的亲子日，刚刚听到同学们大声的唱着国歌，这样的清唱，感觉到大家更加用心跟努力。亲子日需要希望我们所有的家长陪同小朋友一起学习，一起成长，留下美好的回忆。尤其是校长刚刚说护蛋我就想这个蛋是大的还是小的陪着睡觉这个感受跟妈妈怀胎九个月有没有一样呢？这个是感受。所以各位同学，我们知道妈妈怀胎九个多月生下我们，我们每一天眼睛睁开就是找妈妈，放学回家也是找妈妈，所以妈妈是非常非常的伟大跟辛苦。下个礼拜就是母亲节，我们要感念母亲的恩情，尤其是在这个温馨的五月天，不要想到那个五月天是我们幸福快乐平安的五月温馨日。所以各位同学，我们一定要在母亲节的当天好好的抱住我们的妈妈，大声说出妈妈我爱你，
我们一起的来祝福天下所有的母亲天天开心天天快乐，母亲节更加的幸福，祝福今天的亲子日圆满顺利，也要祝福所有同学们，我们的综合体育场会尽快的来新建完工，让我们有更加的安全的校园，快乐学习，健康成长，祝福大家。我是立法委员李玉玲，谢谢。我们谢谢李玉玲李玉伟，也是我们第一名的立委，谢谢对三峰国场支持，感谢李玉伟不论在预算经费上的支持。好，我们好，我们也谢谢立委为我们支持。接下来我们补充介绍我们市议员黄进平黄议员，我们办公室总干事郑方正郑先生，我们郑主任郑总干事。好，接下来我们是不是也欢迎我们那个苏翠玲苏议员办公室主任我们小凡主任来为我们致辞。三峰国小校长张会长，各位三峰国小可爱活泼的小朋友，还有各位家长，大家早安，大家好。好。我是苏翠玲先生张小凡，今天代表苏翠玲来今天参加三峰国小的亲子教育。那在那边代表苏翠玲，祝我们三峰国小的亲子教育日能够顺利圆满，祝在座小朋友能够健康活泼，各位家长阖家平安，谢谢大家。谢谢张主任。好，是不是我们接下来欢迎黄进平我们办公室我们总干事郑方正郑先生郑总干事来为我们致辞。校长，各位家长，各位同学，大家好。很高兴代表进平来这个学校关心大家来参加这个活动。那我想说这个看到这么多的小朋友，这么可爱的小朋友真的是回想说我的女儿刚刚从现在才国中刚毕业看到回想到她以前的可爱的模样真的是非常的感觉非常的幸福我想到接下来这个是母亲节大家一定要也要非常的感谢这个家长妈妈的照顾我们要祝她母亲节快乐。然后在这个学校我们都知道我们的校长非常的认真非常的用心，但是你这个在管理这个学校那我想说我们进平这边对这个学校的这个教育补助款我会全力的来配合让这个学校变得更好在大家一起努力之下，让学校这个蓬勃的发展那如果这个未来这个还有什么需要随时欢迎来找我们我们一定全力协助学校的校务的发展跟推展那最后祝大家这个学业进步，身体健康祝这个所有的家长这个女性的家长妈妈节快乐，谢谢。我们谢谢黄进平办公室主任的助手努力。好，接下来刚刚我们立委也特别提到护蛋是护什么蛋，同学知道护什么蛋吗？小小哥的是什么蛋？鹌鹑蛋。那大家知道是谁提供的吗？提供的就是我们的会长春英会长掌声是不是谢谢我们春英会长，谢谢张春英张会长，掌声鼓励。我们现在请我们也邀请我们春英会长上台来为我们致辞。好，我们掌声欢迎我们会长，请用热烈的掌声来感谢我们张春英张会长一直对三峰国小的支持。我们的嘉宾各位家长大家好，看到同学那么活泼，我真的代表家长非常感谢学校教育我们的同学。当然今天我们很感谢我们的李玉玲立委，我们的苏翠玲议员，我们的黄进平议员亲临现场，这表示说他们都很关心我们三峰国小，所以说这个是我们的福气。今天是亲子日，爸爸妈妈都来关心我们的子女，这
表示说我们三峰的同学都是很幸福的同学，所以说我在这里要特别感谢学校给我们这个空间来教育我们的子女。当然呢，我以家长会长的身份，我是很感谢说我们家长都能配合学校共同来教育我们的子女啊，这是我特别要感谢的。在这里我们祝福今天的大会圆满成功，也感谢今天亲临来的嘉宾对我们的祝福，这是我们三峰国小的荣幸，谢谢。用热烈的掌声来谢谢我们张春英会长对我们三峰国小一直的支持跟鼓励。那现在我们第一个节目就要开始了。
庄玉辉庄议员，好，我们掌声欢迎我们的庄议员。好，我们是不是邀请一座上台帮我们讲话？啊，我们好，我们谢谢一座啊，一座他非常关心学校，他刚刚看到我们辅助队的表演，啊，其实他非常称赞，然后他对于地方的建设啊，他也赋予余力。我们这个掌声也感谢我们一座的一个莅临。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来谢谢我们庄议员的莅临。节目由扯铃社表演，我们请扯铃社出场。扯铃社呢是由黄俊龙老师所指导的，学生灵活的技巧，无论是掏铃、猴子翻跟斗、金蝉脱壳、花式扯铃等等，展现了高超的技术，请我们拭目以待，请睁亮你的眼睛来拭目以待，请各位同学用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扯铃社的表演。好，小朋友开始运铃。成功的，我们给他掌声一下好吗？掌声鼓励，好棒啊！好，扯铃是民俗体育，是一个技巧性的运动，需要不断的练习哦，你的技巧会越来越好。但是你学会了技巧，就跟骑脚踏车一样，永远都不会忘记哦，是很好的一个民俗运动。好，接下来爆速抛铃，爆速抛铃开始。二，好，我们的扯铃社这学期参加都是啊初阶的小朋友啊。四、一、二、三、四、五，好，猴子翻跟斗两次，一，猴子翻跟斗。小朋友收礼，好，敬礼，好，请退到旁边休息。我给低年级的小朋友稍微鼓励一下啊，年纪他们可能第一次参加表演啊，难免一点紧张哦。第三个节目客家头花斗舞，请准备。低年级坐下，坐下。轻轻上架，好，再加速，一、二、三、四、五，好，飞速到一，啊，这是终极的动作，飞速到一。
智者林，谢谢。大家请掌声鼓励好友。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来谢谢扯铃社的表演。我们接下去由我们黄俊龙老师来个人扯铃秀，我们掌声鼓励，好棒哦！哇！请各位同
补充介绍。好，抱歉哦，因为还有我们的嘉宾要介绍，是我们桃园市好像已经升格成市了、哦、我们志工协会，我们理事长刘阿茂，我们刘理事长啊，为了学校服务哦，贡献付出，每天早上我们都可以看到他，我们谢谢他哈、哦。好，我们谢谢刘阿茂理事长啊。好，我们接着第三个节目，客家童花歌舞表演。客家童花歌舞这个社团是由谢玉芝老师所指导的。
师挥个手，谢谢。好，这个活动我们非常感谢玉芝老师的一个指导哈。我想我们的特教舞蹈最近也是征战各方啊，还有包含我们的歌谣，那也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表现哈。那接下来我们再来补充介绍我们的嘉宾哈，我们翔安国小江智慧江校长，我们是不是掌声欢迎我们江校长？江校长，欢迎你。好，接下来我们再介绍是我们卢文平卢校长，我们东势国小卢文平卢校长。卢校长，欢迎你。好，欢迎卢校长，谢谢他们的莅临哈。也感谢这位两位校长的莅临。接下去我们要由幼儿园舞蹈表演，我们请用最最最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我们最最最最可爱的小朋友们出场。幼儿园的小朋友今天特别可爱哦，三峰国小的幼儿园今年度新设立的幼儿园，由叶怡珍主任、王新雅老师、林韵山老师所带领的幼儿园学生们，来，各位嘉宾同学，请用热烈的掌声，我们来欢迎我们幼儿园的表演，真的好可爱哟、哦！是我们三峰国小今年度第一届新设立的幼儿园，在崭新的教室里头认真的学习，展现他们优异的成果。好，我们现在用热烈掌声来欢迎我们的幼儿园的表演。
奏感，展现台指力与美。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来欣赏由李玉平老师所指导的街舞表演。要热起来了，要动起来了。现在，请用热烈的掌声，我们来欢迎
着小鬼小鬼的有你的美，让我旅行横着世界，啦啦啦啦啦啦
请非洲鼓出场。非洲鼓是我们本校的特色之一，是由黄红一老师、沙燕居老师所指导的。非洲鼓是本校的特色之一，是由非洲的鼓声中穿插美妙的歌声，展现出学生旷野豪迈的一面。他们是很有节奏的哦，我相信呢，等一下你们会想要跟着动起来啊、哦。下一个节目是二年级的绿豆，请准备。好的，好，各位长官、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各位小朋友、大朋友，大家早安。好，早安。我们是三峰国小的非洲鼓社，我是指导老师安姑啊，安姑。那这个音乐文化是来自西非嘛？来自西非，还是很自然、很天然的一个文化。好，跟我们台湾的南岛文化、原住民文化很类似啊，它是有原住民部落文化啊。那我发现，在小朋友学习过程当中啊，有几件很有趣的事情，就是我们现在这个时代是一个三 C 的时代哈、啊，带给我们很多的方便，但是呢，小朋友太早接触三 C 的话啊，也会造成一些问题，包括他的学习力跟注意力哈、啊，就没有那么专心哈、啊。但是我发现，在学习过程当中呢，这样子的鼓声哈，可以帮助小孩子哦，更用他的耳朵去倾听哈，因为我们眼睛用太多了哈，所以他的这个电视看太多、电玩打太多的时候，他的这个注意力大概就下降，学习力也下降。但是透过这个这个西非的鼓乐哈，慢慢来矫正他，让他来重新找回他的专注力、学习力啊。我们一起来听听看这个感觉哈，大家一起发出很整齐的鼓声的时候，是非常震撼人心的哈。这个时候我们要先来唱一首歌，叫做《罗里白阿卡》，这是一首在西非的一个怀愿之歌和怀愿之歌哈。好，我们要来听唱这个歌哈。嗨，现在大家有请我们在一起哈。罗里白阿卡，哎，罗里白阿卡。同学，请跟着坐好吗？舞蹈。面子拿大，尾袖拿大，大玉针拿大，韶云拿大，米优拿大，文伟拿大，文瑞拿大，怡婷拿大。冰为难的安姑难的我的鸭子不我鸭子累我的鸭子
Fiona, Pinata, Akunata, everybody Nata, Nata for Koyatale.
电神发发发，我的心
们杨学正杨校长，我们欢迎杨校长。杨校长好。好，接下来我们介绍我们家长会，我们邱厂长、邱会长。好，会长好。会长好，曾老师请留步。我们感谢曾春秀老师，所以现在由我们家长会长张春英会长来代表山峰国小来谢花，由我们徐校长颁发感谢状。我们感谢曾春秀的代表谢花，由我们校长徐校长颁发感谢状。来，各位同学、各位老师、各位家长，用最热烈的掌声来谢谢我们的钟春秀老师，掌声鼓励，掌声谢谢。钟春秀老师呢，从南市国小退休以后呢，一直